爱打呼噜的大鲸鱼。蔚蓝色的深海里住着一条大鲸鱼。唉，深海里太孤单了，大鲸鱼觉得很寂寞。唉，好孤单呀！哎，大鲸鱼，你来我家住吧，这样就不孤单了。哦，谢谢你，小丑鱼。就这样，大鲸鱼先住进了好朋友小丑鱼的家，他们一起吃饭，一起玩耍，一起睡觉。可是睡着睡着，大鲸鱼开始打呼噜了，呼噜呼噜，比天上的雷还响，海水也震动起来。地震了！小丑鱼被震得从床铺上滚到了地上，咕噜咕噜又滚到了床底下。对不起啊，小丑鱼，是我打的呼噜太响了。大鲸鱼，你还是来我家住吧，我家大，不怕你打呼噜。谢谢你，小海豹。就这样，大鲸鱼又住进了小海豹的家，他们一起吃饭，一起玩耍，一起睡觉。可是，睡着睡着，大鲸鱼又开始打呼噜了，呼噜呼噜，比地上的大火车还要吵，海水也震动起来。小海豹被海水晃得哇哇乱叫呀！在它张大嘴巴尖叫的时候，贝壳里的珍珠都滚丢了。对不起，小海豹，我打呼噜害你把珍珠弄丢了。唉，我还是回深海住吧。大鲸鱼抱了抱他的好朋友们，还是摆了摆尾巴游走了。它游啊游，游啊游，路过了一片海草农场。忽然，他听见海草里传来了哭泣声。哦，是一只小水母。哦，小水母，你怎么哭鼻子了？农场的海草总是被偷，你看，我种的海草只剩下这么一点了。别哭了，我来陪你一起看着海草吧。好困啊！小水母，你是不是困了？那你去睡觉吧，我来帮你看着。好吧，我为了看守海草农场，已经3天没有睡了。那你一定要帮我看好呀。没问题。大鲸鱼躲进海草丛里，只露出2个大眼睛，左看看，右看看，生怕海草又被偷走了。可是海草丛软软的，好舒服啊！大鲸鱼一不小心就睡着了，呼噜呼噜，一群小虾米正靠近海草丛。嘿嘿嘿，小水母睡着啦！嘿，走走走，偷海草去喽！突然，海草丛里传来一阵阵巨大的声响，呼噜呼噜，那声音比天上的雷还响，比地上的火车还要吵，震得海水一阵一阵向外流。小虾米们太轻了，只要一靠近海草丛，就被一阵一阵的海水冲了回来。小虾米们在海水里一边大叫，一边翻滚着逃跑，吵醒了正在睡觉的小水母。又是这群小偷，他们怎么……哎，大
鲸鱼呢？呼噜呼噜，小水母看到海草丛一抖一抖的，还发出了一阵阵呼噜呼噜的声响。大鲸鱼，是你吗？糟了，我怎么睡着了？哦，小水母，对不起，海草丛好软好舒服，我睡着了。你的呼噜声可真是太棒了，太棒了！这还是第一次有人夸我打呼噜呢。你可不知道，刚才小虾米又来偷海草，是你的呼噜声把它们赶跑的。看，海草一点都没有少。大鲸鱼，以后你可不可以来我的海草丛睡觉啊？可以，当然可以了。海草丛睡觉可舒服了。于是，大鲸鱼没有回到寂静的深海，留在了海草农场，和朋友们一起生活。海草农场也长出了越来越多的海草，更软，更舒服，更适合大鲸鱼睡觉了。看，它正睡得好香呢。晚安，爱打呼噜的大鲸鱼。晚安，亲爱的小宝贝。